哦，成功了，超快的。T，要开了。啊，方向问题。那终于要输压的过了。 其实我是买很久，这一组买很久，但是我为了要等角落小伙伴的套组出来，所以到现在才开。它这是一个很特别的东西哦，它是用拉链做出包包，很酷吧？你看哦，它这是一条一条的拉链，我把它全部拉在一起就会拼成一个包包。大概去年这个东西就出了，但是这个角落的这个套件啊，是今年才出的，最近才到货，所以我就等到了现在才开箱。那我们来开吧。 等等，这里面怎么没东西？好东西吗？没有啊！我给大家看一下，它是这样子条条的，把它拉在一起，可以看你要拉成什么样子。好东西嘞，你又给它拿走了，想交出东西来。我看到没东西，这一包这个。这包是什么？这包是它这个的吗？我们来看一下，它还有。快点，我要看，快点啦！ 哇，真的是拉链呢！看，嘿嘞，它真的就全部都是拉链呢。你看一条一条的拉链哦。哦，它有长的，还有这种形状的，这个，这个是，哎，这极光包超美的啊，很适合现在在夏天的时候，这是它的袋子。然后这个是透明的膜，我觉得这是你最喜欢的。 它可以做两种方式，可以做成这种铅笔盒，可以做成这种包包，就利用那个机器把它织在一起，跟拉链头。你要先选择你要用哪一些材质做，自己设计自己独一无二的拉链包。哦，那它是一个集中的状态，它就会，哦，酷哦，这样好意思就开了。好意思就开了。所以说你做错可以再重做，做错可以再重做，好方便哦。 就这里可以自己修自己拉链坏掉了。哎，对耶，酷的东西哦，我需要这个酷东西。这样，这样子，然后就这样，好好玩哦，好玩吗？有，好玩哦。哎，这个做的过程挺舒压的。哇，你要拆开了，怎么回事啊？这个过程，你要一直拆啊。哎，自己开了，那这样子试试看。 我应该没有做错，因为它这样拉得起来。为什么它尾巴不会开开？有的。要怎么弄？就是顺顺拉过去，顺顺拉得很巧而已。它不满意。然后它这里要一个大片的，这个它会放进去，然后它要出来。 这两天都有塑胶，所以比较难推一点。这整个是开开的，有没有看到中间？为什么会开？没有做好。我想换。你要撕了。这个漂亮，这多练几次就漂亮了。我们要试试给它。啊！找的吗？找到诀窍了。 最后收的时候要，要拉快一点，而且要说，它真的是这样，它像不是，可是我觉得是，它就没有平行就会翘翘，这样子拉，哦，为什么这一片就是有问题？你看它拉多少次，它都是开的，可是我从另外一边拉，这个我觉得会真的没出去，一开始就直接开掉嘞，你看。 回来，我都有做好啊！你在平行，然后这样放着，然后哎，就哎，哎，它后面它就直接自己开了。可以，卡住了，被一个巨大拉链卡住。来，我可以这样吗？直接这样吗？成功了，终于这片终于好，那个紫色很不听话。来，继续。它没有一个透明的，透明的，这个有点点，没关系啦。 这样子，它接到粉色。哦，成功了，超快的。T，B，要开了。啊，方向问题。
讲。你看这个，他终于要舒压的过了吗？No, 难得。成功了吗？应该算成功了。像我以后拉拉链会不会厉害？越来越厉害了。哦，这个很成功。一二三四六。OK， 好了，好的。然后就把它折起来了。用扣子扣的。应该是这个吧？是另外一个。要做包包的话，这个。哦。是不是很装东西吗？真的可以的，只要它不中间裂开。结果这片就是给我在正中间。那你可以换啊。我看土做的嘞。好吧。哎，这还可以再做一个铅笔盒，它可以做两个，因为这边还有材料啊。哎呦，嗨。哦，丑死了。很丑吗？超丑的呢。其实不会很丑，我觉得蛮漂亮的，因为它有一个极光的颜色。那你做铅笔了？它没有内袋，它就是完成啊。它那个你知道这个口袋是做什么的吗？就是这个塑胶片，你可以贴一些你喜欢的图案上去，然后再把它衬在后面，或者是你可以贴雪球。我觉得不错啊，大家觉得好看吗？我觉得其实不错啊，而且你都没有用到一些就是有图案的。所以看起来太素描。你相信这个铅笔会很多图案的？应该要衬一些不同的图案上去会更可爱。那我想要素素。我们先来做铅笔盒吧，装饰一下，然后它可以把它放在后面。这样，好，是不是像这样？嗯哼。还是看一下舒不舒服。做错又不舒压。嗯。哎呦嘞！最后要快是不是？对，快很多。有了吗？一片就好了。这样就好了。对，你选一片。我选一片。这个好了。劈嘞！这样就已经完成了吗？哎，没有吧，那么快？真假？假。然后呢，这个就是一个三角形的，就是会这样。就是要用来扣铅笔盒。那个拉链要怎么装？它可以把那个拉链放在那边。Go。哦。坏掉。推出去重新弄。你还是穿在这个上面吧，比较好好控制一点。直接用比较好用。我一开始就应该相信我自己的手了。超完美。这个不行哎，这个。为什么？它就会飞出去。不会，因为你这边扣起来，它就会顶多到这边而已，就是要扣住。哇，完成了呢！它这边前后有做这个固定，所以我拉链不会拉过头，就基本上就是很好的一个状态。我可以跟你讲一件很崩溃的事吗？怎么了吗？这个大包，大包怎么了？的那一块紫色是反的。反的？这个哦，没关系啦，可以塞进去就好了，没有问题。可以了。我放一下。你是反的，两个都反。没关系啊，塞得进去就好，不要紧。看一下，装进那个你刚刚的贴纸就是这样。来，换有袖台，我已经做两个袖台。然后这个为什么会在后面啊？应该在前面吧？我拉错了。你乱做。然后再来，我做角落小伙伴的给大家看。它这是属于普通包的部分，然后它是可以做一个小袋子。看一下它里面的东西，一个角落的大片。哎耶！哇，还有吊饰，超 Q 的。然后有个拉链，它有个那个扣拉链的东西。有两片这个边边，五片小的跟一片大。内容物有这些。然后我们一样就是用这个，如果没有这个的话，你只买补充包，它就是叫你用这个东西做，这个东西就是困难度会高一点，它就会是这样子，就变你每个都要用拉拉链方式上去。这样子的方式去合在一起，但是如果你有买这个，就可以这样做，比较简单。
就是你想要整齐，就要在一开始的地方对齐。同样的蠢事情怎么办？所以我们要把它拆掉，因为我需要它是正的，然后另外一边也是正的，然后这个是在这里。袋子就是这个样子，那我先把它一边扣起来，然后这个是这样扣下来，然后这边就是需要用到这个，把拉链放在这边，这样子，都要稍微这样子，两边都要压着，就放在桌上压住，把它拉过去，就把它扣起来。可爱呢，完成。这个小吊饰我们可以穿在这个上面，这样子。这就是今天做的全部。我觉得这个很可爱，如果你们想要玩的人，我们会把那个这个购买链接放在下面说明栏，是在日本亚马逊可以买得到。对，而且我觉得它其实蛮有创意，它可以用拉链把它拉起来。对，我觉得那个发想蛮有创意。对，拜拜，回去，拜拜。废话，你没有看到我的脚，我刚脚是这样，两个脚是开开的。哎呦，给我。跟我想象不一样，我很快就会追这样，你是不是想象一下？啊！